我的陶是跟爷爷和父亲学的，我做陶的原料来自我们崖州这片土地的特有的泥，我是摸着崖州陶泥长大的。最开始做陶是训练我的触感，直到看一眼或者是摸一下就心里有数。我做的每一件陶都积累了三代人的知识和经验。现在外面很多人都是靠机器做陶，但是我认为用手工做出来的陶不是冷冰冰的摆件，用的人能感受到真诚。我一直坚守这个理念，也是对富贵一种尊敬。做陶要沉得住气，到现在为止我都会花很多时间去琢磨每一件作品每一道工序。手工陶流程很复杂，能坚持下来的人很少很少。我的祖先是木老族，是个大山民族。烧窑对于我们来讲是件大事，有些仪式感的东西不能少。一批陶要烧24小时不能停，守在窑旁边我心里才踏实。手工陶出窑率很低，但也存在很多随机性，比如窑变这种釉彩每一件都不可以复制的。崖州陶工时长，大部分的年轻人都坚持不下来。我希望能把崖州陶和正在慢慢消失的民族文化传承下去。有些东西我们这代人不努力就真的没有了。我相信时间是最好的见证。